各位线上的同修，大家晚安，大家好。感恩大家来精进的参加读书会。今天晚上我们读书会的主题是不怕口袋空空，只怕脑袋空空。我们学佛的人啊，时常讲万法皆空，四大皆空，或照见五蕴皆空，或者是妙有真空，或色即是空。但有一点最重要的呢，必须强调，那就是因果跟业力不空。因果跟业力是我在你左右，生生世世呢跟我们长相左右。你再怎么不喜欢他或不重视他，他还是忠心耿耿啊，死心塌地的跟着你。所以才说唯有业随身啊。学佛不能执着空，也不能执着有。空有两相啊，不落两边啊，必须依中道而行啊，才是中道实相的中庸之道。口袋空空跟脑袋空空也是离不开这个道理啊。我们今天晚上主题不怕口袋空空，只怕脑袋空空啊，这个是在强调呢，脑袋不能空空的重要性啊。其实最好是口袋不空，脑袋也不空。空空的脑袋，如果指的是心空无见，或者是空掉了所有的成见，也就是没有心存定见的意思啊。那这样子的脑袋空空呢，是好事一桩，因为心若无物啊，才能够参悟到一花一草就是整个世界，整个世界就是虚空如花草啊，这是很美的修行的境界。相反的，空空的脑袋，如果指的是缺少学习而造成呢心无正见，或心不在焉，或者是漫不经心啊，这样子的无厘头呢，那就变成草包一个啊，这个就麻烦了。净空的脑袋才能够装进正知正见，也才能成就一切。空乏的脑袋会造成凡事不知不觉，不清不楚。甚至呢不学无术，台湾话叫做头昏昏闹顿顿，头昏昏脑顿顿，那这样就容易造成感觉不敏锐，感受不清楚，严重时会误了大事啊。虽然我们今晚的主题是不怕口袋空空，其实严格说起来呢，口袋也不能空空啦。不怕是没有错了，但是也不能空空了。如果一个人如果穷到身无分文呐，孑然一身呐，生活在极度的穷苦潦倒之下呢，要脑袋不空也是困难啊。这是指一般的人而言呐，因为呢，如果要做到孔子的学生啊，颜回啊，他那种一箪食一瓢饮啊，在陋巷。人不堪其忧，回也不改其乐，贤哉回也啊！这是孔子赞叹颜回的话了哈。那其实这种境界是没有几个人做得到啊。颜回呢，粗茶淡饭，非常的简朴，什么都没有，穷困到这个样子呢，别人看他很贫穷，但是他却很爱闻法修道，所以他是道不贫，因此才能安贫乐道。不但安住在自己的贫穷啊，还能乐于修道啊！这种贫贱不能移的精神呢，就是我们所讲的口袋空空，但是脑袋一点都不空啊！颜回是孔子最得意的门生嘛，因为非常努力学习呢，而得到了中道实义啊，也就是真实不欺的真实义啊，庶民语言叫做真货啦啊！所以他不会去追求那些皮毛上的东西，他也不要那些假货啊。那金钱、珠宝、钻石的这些外来的东西呢，对颜回来讲啊，都是粪土一样，因为他很清楚，他得到的是真正的宝物，所以很快乐。因此孔子才会说“回也不改其乐”嘛，意思就是虽然很贫穷，但日子还是过得很开心啊，叫做穷开心。我们做不到颜回这种境界，
但是至少也不要大吃大喝，挥霍无度啊！只要生活还过得去，也没有后顾之忧，这样子呢，至少就可以做到如孔子所讲的“行有余力，则以学文”呐。意思就是说，生活没有后顾之忧之后呢，才能有能力去学到文法。否则啊，贫穷夫妻百事哀啊，不只是布施难啊，能学到都难哦。三餐不济啦，或者生活起居不正常啦，也会影响修道。而如果走极端，把自己的生活弄到有一餐没一餐的，这样就是在强害自己的身体了，那是更不好。所以佛陀认同吃苦，但是不认同苦修哦，这两个是有差别的。那正言上人跟常住师父们也是一样啊，虽然过着克勤、克俭、克苦、克难的生活，但是对极端式的苦修也是不认同哦。为什么？因为时代已经不一样了。走入菩萨道是要用体力去做事情啊，但是如果你很有爱心，没有体力，那怎么去入人群行菩萨道呢？所以圆满就近的思维是：口袋不能空空，脑袋更不能空空。这样就比较合乎世间法了啊。之所以会讲不怕口袋空空，只怕脑袋空空，这是在强调呢，口袋空空不能障碍我们迈向成功的决心，但是脑袋空空呢，却会让我们随时陷入危机跟困境之中啊。这就好像说，物质不是不重要，而是精神更重要。但是还要再强调一下，物质虽然也是重要，但要轻描淡写就好，不要淋漓尽致啊。也就是说，要适可而止，浅尝就好，不要大快朵颐、大吃大喝啊。最好是什么？8分素食饱啊，2分助人好啊，千万不要599吃到饱啊，吃到不饿就好啊，这样才能做好身材管理呀。身材管理也是一种形象管理呀，那看起来庄严，看起来会起欢喜心啊，这个身材管理啊。脑袋不空重要过口袋不空啊。脑袋不空就好像是既无破洞也无裂缝的空陶罐啊，这样的空陶罐呢，才能够随时装进清净的法水啊，不但可以净化自己，也随时可以取出来呢，去净化别人呢。这个叫做自度度他啦，自觉觉他啦。如果这个陶罐有破洞或有裂缝，那再怎么样装水进去呢，最后水也会漏光光了，变成空的陶罐啊，这样就是台湾话讲“青梅无做广缸”啊，空忙一场啦。空空的口袋不能阻碍我们的将来。但是空空的脑袋呢，会让我们永远贫穷。真正的财富呢，不是口袋有多少钱而是脑袋有多少东西呀。所以才说，幸福快乐不是拥有金钱跟财富，而是拥有真理跟智慧啊。拥有真理跟智慧呢，就是脑袋不空。脑袋不空的人才有可能拥有真理跟智慧啊。那穷人跟富人最大的差别，除了福报不同之外呢，就在思维跟思考的问题上啊。穷人是穷在那个脑袋那富人也是富在那个脑袋同理，智者是悟在那个脑袋，开悟的悟；那愚者也是悟在那个脑袋，错误的悟啊，此悟非彼悟啊。同理，好的老师会误人子弟啊，开悟的悟。不好的老师也是会误人子弟啊，错误的误。如果以佛法的角度来分析的话呢，穷人之所以口袋空空了，那不是脑袋空空而已啊，福报更是空空了。而富人之所以口袋不空，那是因为脑袋不空，他不但掌握了致富的技巧更是了知因缘果报有钱又能够布施。所以他的福报是绵延不断不过如果穷人虽然口袋空空，但只要他脑袋不空
而且呢，饶富善念跟正念，那早晚它也会真空妙有啊，看似空，实则有啊。有什么？有智慧跟真理嘛。这样就会人穷志不穷啊。志向的志也好，智慧的智也好，都通啊。这样早晚就会逆转人生啊，转贫为富啊，叫做贫中之富啊。那有些人是富有的人但是是富中之贫不一样钱不是人生唯一重要的东西真正第一重要的是什么？具备敏锐的头脑跟灵活的思路先有敏锐的头脑，才会有灵活的思路，也才不会什么事都没有感觉、没有反应，混混沌沌懵懵懂懂生活跟工作呢，时常都是处在昏沉跟散乱之中那这个就很要命了所以如果要感觉很敏锐感受很清楚，心灵就要时常接受训练那要怎么训练？很简单，来社会大学当志工，边做边学，边学边做边做边觉，边觉边悟简单讲就是什么？身体要锻炼，心灵要淬炼，经过训练，接受磨练，再通过层层的考验，这样才有可能当教练，这样才是宝贵的人生历练一个人会贫穷，有时候并不是他的口袋贫穷，而是脑袋贫穷其实呢，只要肯动脑筋，垃圾都变黄金，黄金变爱心，爱心化清流，清流绕全球。这个已经不是脑袋空不空的问题了，而是心脑的智慧。虽然气管专家会讲说，哎呀，不怕不景气，只怕不争气不怕没生意只怕没创意这是强调脑袋要有创意的。但是以佛法的角度来讲呢，看得这更广即使很争气，也很有创意，但还不一定很顺利万事俱备，还需要有东风的临门一脚就是还要有福报现前这样就是自我加持，叫做自利。自利再加上他利，再加上佛利三者兼备呢，事事才会无往不利。所以成功不是只靠脑袋就好了，还要各种条件跟因缘的具足才有办法，各种因缘条件成熟才有办法。孔子针对颜回有感而发的说吾与回言终日，不为如鱼，退而省其师，亦足以发，回也不愚这个文言文很深，大家不必须懂了我们直接用白话文来解释呢大家一听就懂。这句话的意思是说，颜回看起来呢穷苦潦倒好像又穷又笨的人但是孔子讲，但他不是真愚他不是真笨而是大智若愚其实我们一般人白天忙着工作啦，或忙很多事情晚上回到家就想躺下来休息睡觉了。但是颜回不是这样颜回可以在白天忙过之后呢，晚上回到家还是继续用功修学，参禅打坐因为这样的精进，所以才能与道相应与道合而为一如果我们也能像颜回这样保持精进的话呢，那日子一定会过得很充实，很有意义嘛其实很多志工也是在过这种生活了那这样心中得到了喜悦才会得到喜悦，所以孔子才会称赞颜回说回也不改其乐回也不愚他还是非常快乐，他也不笨道理在这里其实上人也是这样子说法在勤中求上人不止这样讲他还以身试教做给弟子们看。以前在金舍呢，不管是午斋或者晚上要时呢，只要一打板再怎么重要的会议呢，
都是立即停止哦。大家去用餐，时间到了。但是从2年多前的疫情以来呢，证严上人一改常态啊，打板了还是继续开示，有时超过10几20分钟也不足为奇。现在越是年老力衰，越是精进，即使手上打着点滴，也是不浪费时间还是照样开会跟开示啊。那我们一般人一打点滴就躺下去休息了，但证严上人呢是打着点滴呢照样工作。有一次呢，上人很幽默的说我在开示的时候，感觉时间过得很快，时间不够用。但是你们听法的人呢，好像感觉时间过得很慢，什么时候才会结束啊？这是上人的幽默那其实也是一语道破呢弟子们听法的心理障碍上人呢与时间赛跑，其实就是用精进换取时间，也就是用速度换取时间其实这个就是觉者跟凡夫最大的差别了在这个世界上20%的富人呢掌握了80%的财富，80%的穷人呢只能分享20%的财富，甚至很多人呢常常花80%的时间去做重要性只有20%的事情还有呢，人生不如意之事十之八九，所以要常想一二以上这些都是什么？都叫做28定律了28定律是意大利的经济学家叫做巴莱多发明的。他认为呢，在任何一组东西中呢，最重要的只占其中一小部分而已大概是20%而已那其余80%呢，尽管是多数却是次要的。以这样的定律来分析跟观察呢，我们会发现20%的人通常代表80%的人在发言在讲话。在销售公司里面呢，80%的销售额是20%的商品带来的。在企业经营上呢，总是20%的企业控制了80%的市场。想想也是不无道理的所以这叫做28定律的苏格拉底说呢苏格拉底说一句话也很好，他说最有希望的成功者并不是才华或才干出众的，而是那些善于把握每一个机缘去自我激发潜能的人。这就是态度，人生的态度，态度决定成功而不是成功之后来改变态度成功是一种观念，一种思想，一种心态，所以成功也可以所以成功也是要靠培养让它成为一种习惯嘛。同理呢，失败也是一种习惯。有些人习惯成功，有些人习惯失败，所以我们常常讲嘛，成也正念心，败也正念心，都是系于这一念心什么意思？也就是心态跟信念。成功的人是因为记住经验，忘记痛苦，所以勇往直前失败的人是什么？记住痛苦，忘记经验所以裹足不前习惯成功的人会说：“我帮你做点什么吧。”而习惯失败的人说：“那不是我的事。”成功的人是简单的事留给别人，困难的自己来。那失败的人是什么？很会计较眼前结果呢失去未来成功者是把时间当作钻石，失败者是把时间当作沙石。同理，智者是金钱的主人，愚者是金钱的奴隶。智者是四大皆空，但脑袋不空；愚者是脑袋空空造成空忙一场，回首当年一场空。好，以上所讲的这些呢，都是跟心态跟信念有关所以要培养其实我自己在这个30年的这个志工生涯中呢，在工作上也好，在行政工作上也好呢，
很少去挑选工作的，有什么就做什么，有什么因缘就把握什么因缘，一切随顺因缘。当然这是指正确跟有意义的工作啦，不是说好坏对错的部分，有因缘来我就做，有机会来我就做，不是这样，还是要有分别制的。只要时间上可以安排出来的呢，什么工作我都做，即使不是很重要的活动，或者是一个小小的活动，或是别人忙不过来的事情呢，那只要我们时间许可，我们尽量就是什么，去主动配合，主动承担，来者不拒。即使有时候2个活动撞在一起了，只要来得及赶场的话呢，我们也不轻易放弃啊。因为呢，我深信不起眼的机缘，常常是深藏在平庸的事情里。不期而遇的偶然，只要我们用心观察，善于洞察，则即使是小事情，都会有值得学习之处，而得到大觉悟啊！觉悟什么？觉悟1粒米中，小1粒米啊，1粒米中，但是藏着日月啊，半生锅中呢都可以煮山河啊！这个要觉悟啊！觉悟什么呢？路边的小花小草，看起来也是很平庸、很平常，没什么。但是你要懂得去觉悟的话，就是一花一世界啊，一草一天堂啊！告诉我们什么？不能小看小细节啊！不只是觉悟在细节里啊，连魔鬼也都藏在细节里啊！不得不小心防范。善小跟恶小也都是小事，但小事里却蕴藏着大乾坤啊！我们不是常常讲吗？勿以善小而不为，勿以恶小而为之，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小事情或小细节都不能等闲视之啊，都是大学问啊。好，现在我来跟各位分享几张我平日随手拍的相片。好，这一张呢是陈运时啊，在积水的柏油路面上拍的倒影啊。好，这一张呢是花莲县的这个市立体育场，我在晨运时候拍的。那这几张是花莲七星潭海边拍的。这一张是去辽国赈灾时呢，下机场的时候在机场拍的，阳光透过云层洒向大地啊，好像瀑布一般啊。那这一张呢是湄公河的桥上夜景啊。刚好那天在旁边的餐厅用餐，碰到这个夜景，也不用跑很远，就餐厅的旁边阳台就可以拍了。那这一张是月圆高挂天空，是在我家的阳台拍的。这几张绿叶黑色背景是在金色拍的啊。那这几张呢，云海都是在飞机上拍的，那刚好坐在飞机的那个靠窗位置。也是去东南亚拍的啦。以上这些相片呢，都是随手拍的，没有刻意。还没有被拍起来的时候呢，表面上一看都很不起眼，非常的平庸，也没有人会去注意，人来人往的。但透过用心观察之后呢，把它用特写拍出来了，却变成另有乾坤啊！这就是刚刚讲的。不起眼的机缘，常常是深藏在平庸的事情里啊。同理，参加一个普通通的志工的活动，也是一样的道理啦。小小的活动或小小的一件事甚至是小小的因缘，都是蕴藏着人生的大转折啊，不能轻忽它。我举个例子。志工里面呢，有一些人是参加一场幸福人生讲座而进来慈济的，结果呢，继续努力下去，最后成为那个国家的慈济负责人有些人是还没遇见慈济之前是天天交际应酬夜夜笙歌现在是每天带着自己的员工在回馈社会、利益人群那有些人本来是过着醉生梦死的日子。因美待子无聊一次郎
在一个偶然的机缘里参加了慈济的社交活动，学习泡茶，结果透过茶香跟书香的熏陶之后呢，现在是富有人文精神的茶道老师啊。他都不知道说有一天他会成为茶道的老师。还有呢，一些人一开始啊，只是参加一个小小的资源回收的工作，越做越欢喜，越用心投入，结果几十年下来呢，今年呢，媳妇熬成婆，得到政府颁证的国家环境教育奖，这是个人奖啊！这些呢，就是刚刚我们前面讲的不期而遇的偶然呐。只要我们用心观察，善于洞察，则即使是小事情，都会有值得学习之处，而得到大成就。所以观察力跟洞察力也很重要。当洞察力弱的人呢，他看到的只是问题的表面；那洞察力强的人呢，他看到的是问题的深层。用一句庶民语言来讲，叫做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了。洞察力如果再加上离职力，哇，那这个更是如鱼得水啊，如虎添翼啊！因为洞察力能让我们看清自己的执着，而离职力呢，可以让我们看清后呢，把它放下。所以一个人如果没有相当的洞察力跟离职力的话呢，生活想要喜悦，或心灵想要宁静，那就非常困难了。而洞察力跟离职力的培养，也是要从微不足道的小事去做起啊。生活如果离不开电视机或手机啦，就要时常提醒自己啦。教育性的牢记我心，知识性的参考我心，八卦性的远离我心。尤其现在呢，假新闻跟假讯息呢无所不在啊，扰乱人心。清晰的洞察力跟明智的判断力更重要啊。有一句话说啊，目中有火不作案不出，沙中有金不掏不得，心中有道不觉不悟啊。那木头里面怎么会有火呢？怎么可能啊？对，木跟火两个根本就是不一样的这个本质嘛。木头里面怎么会有火？我们很难体会得出来啊。但是看到有人钻木取火啊，这个才了解说，木中有火是有可能的哦，因为这是物理原则嘛。虽然了解了木中有火的道理，但是要有一个先决条件，你要去钻木才能拿到火，不钻木就看不到火，所以才说木中有火不钻不出，沙中有金，这个就比较容易体会啦。要耐心用水去淘洗。我们看到影片里面不是这个淘金客吗？在这个善变里面那土拿下来放在那个网子里面去淘洗嘛，对，那淘洗粒粒金沙才会显现嘛。这个告诉我们一个道理啦，金子要出土之前呢，会被泥土跟各种杂质呢掺杂在一起啊，一些矿物杂在一起啊，那就必须透过淘洗过后呢，再用那个强火用火去煅烧。现在就没有了，以前那个不就打金子的店嘛，就看他用强火去烧那个金子啊，作用是干什么？要把金子上面那些杂质把它去除，把它烧掉去除之后呢，那个金子才会现出它的光芒啦。所以才说沙中有金不掏不得啊。那佛陀把心灵呢比喻作黄金，当黄金从矿产地挖出来的时候，它会掺杂的5种其他的矿质，那这些杂质呢，会让黄金呢变得很脆弱，没有光芒。所以提炼黄金之前呢，必须将黄金加热，目的就是用来去除这5种杂质啦，黄金才会变得柔软呢，也才能够制成各种的金饰品。那这5种杂质呢，就是佛法所说的5盖。不是有5毒吗？贪嗔痴慢疑吗？5盖呢，贪嗔昏沉调举疑，
五盖跟五毒两个有点不太一样，两个不一样了啊，差在个调举了。五盖里面有个调举嘛，啊，调举是我们五个敌人呐，啊，刚刚讲嘛，贪嗔昏沉调举疑嘛，这个调举就是心不定的意思啦。好，那这五个敌人呢，会让我们的心灵呢起什么？起嗔恨、愤怒、烦恼、埋怨、忧愁、恐惧、抗拒、厌恶、怀疑等等。这五个坏人呢，敌人呢，就像不速之客一样啊，常常会到我们家来拜访啊，我们很好客哦，总是让他们进到屋子里面来哦，但是他们进门之后呢，却大肆破坏我们的家具、门窗、装潢等等，还偷窃我们的钱财啊。我们每次都用力的把他们驱逐出去之后呢，并关上大门，可是第二天他们还是会再回来哦。那好客的我们呢，跟健忘的我们呢，还是一样，还是让他们进来我们家里面，造成我们的家呢不得安宁了。这个现象就是我们的心灵的家了哈，每天被敌人围困的情形啊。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这种经验的啊。好，那第三个最重要，叫做心中有道，不觉不悟啊。心外无法也无道，心外无佛也无魔啊。这个以前我们常常讲了啊。那法也好，道也好，佛也好，魔也好，都在自己的心中啊，不在心外了。虽然都在自己的心中了，但是不觉就不悟哦，要有觉才会有悟哦。否则就会像什么衣裹明珠的乞丐，明明身怀明珠啊，却一直认为自己是贫穷子啊，不懂得向内去寻找自身的珍宝，却只知向外乞讨度日啊。这个就是《法华经》500弟子品里面的依珠玉所说的佛典的故事啊。依珠玉在我们的第59讲的永不干涸的一滴水呢，里面有详细的解说。有兴趣的人呢，可以去参考啊。那刚刚讲的呢，这个目中有火，沙中有金，心中有道，三个都有相同的特性，就是看似无，实则有；看似有，实则无啊。那关键就在于哪里啊？不赚就不出，不掏就不得，不觉就不悟啊，这是关键呐。赚、掏、觉，这是关键啊，也就是佛陀所说的啦，无生亦无灭，非有亦非无的道理啦。说有也对，说没有也对，非有非无啊。那这里面也是蕴藏的人生的大道理啊。那你要参悟这样子的道理，就要先觉，先去觉，不觉就不悟了啊。那法跟道或者佛心那个佛性都在我们自己身上啊。宝珠就像宝珠嘛，也在我们身上就好像说火在木头中了金呢在沙土中了，道理是一样的。那这些在我们身上本来就存在的东西如果不拿出来用呢，那是不用白不用，那不用就很可惜嘛。那用了就是什么？就是钻石，价值连城啊。那你不去用它，就是沙石，放在那边也没什么价值脑袋要不让它空空，就要随时去充实它，启发它，动用它，训练它一旦让它充满正念之后呢，就没有空间让它容纳那些杂念恶念邪念所以正思维的人呢，不但不会脑袋空空呢，还充满正能量正思维以前我们讲过嘛起心动念不离正法啦，就是正思维啦。人在穷苦潦倒或者身处绝境的时候呢，都会很绝望的认为自己一无所有。其实双手跟大脑就是我们最大的资产人不怕，人最怕的什么？最怕是眼高手低啦，好高骛远啦，口号很响亮，行动不怎么样这样就很难成事然而只要能够大处着眼，小处着手，眼明手快，脚踏实地，再去用心
体会，自然就能启发潜能，创造机会了。那这样子的正确的观念，就是正思维，平常就要去培养了。一文不名不能障碍我们的豪气，但是错误的观念会让我们陷入困境啊。所以观念很重要。亿万财富买不到一个观念的，但好的观念却能让我们赚到有形跟无形的财富。所以才说一念会改变一生，一念会影响一生嘛，道理在这里嘛。那培养正确的观念要透过读书啊，参加读书会也是一样啊。但是读书也要有正确的方法跟要领啊，背得滚瓜烂熟，朗朗上口，但却无法在关键时刻派上用场，去妙用它。满天是金条，要抓没半条，这样就很麻烦了。至少要做到什么？满天是金条，重点一两条，先抓住一两条，再来一里通万里彻啊，一门深入啊，这就是读书的要领嘛。台湾话叫做美角美角所以读书不能读死书虽然好话可以死记但是一定要能活用如果所读非所用，或所学非所用这样再怎么会读书呢，也只不过是一个书匠。那制度也是一样制度是人去定的是死的活人去定那个死制度对所以制度是死的，人是活的不能活人用死制度，而是要活用死制度同理医生的医术很高明，手术都能动得很好，有妙手才能拔除病人的病苦，但还要有妙法才能同理病人，去安病人的心所以妙手跟妙法两个同等重要也就是说有医术还要有医德啦，才会有医疗人文啦。有读书还要能学以求解，去读书去学习还要求了解不了解不行了解后你才能化为行动这样才会解行相应嘛很会读书是很好但要警惕不能读死书，读死书会变成什么？会变成死骨不化，这个墨守成规死板板的啦那不喜欢读书或不会读书也没什么不好了有些人是很会读书但不会做人或很会读书但不会做事，或很会研究佛理但不会实践佛法或所读的书都变成意识形态上的知识，这样就变成法执。虽然有文法是很好，但是变成法执就不好。什么叫做法执呢？法执也差不多是一种我执啦。所以有学佛的人还会执着在这里虽然有在学佛但是不但没有妙用佛法，反而使用佛法，错用佛法，变成所学，不是智慧，而是变成什么定见跟障碍，这个就很糟糕。这个就是我们学佛的人常讲的所知障这个叫做法执那其实意识形态上的知识也可以叫做法执啦。什么叫做意识形态上的知识呢？意识形态就是说执着于自己的想法跟做法才是对的，别人都是错的这样就不好我们要你对他对，我也没错这个就是《金刚经》讲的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的道理其实一个讯息从地球的这一端传到另一端科学家告诉我们只要0.05秒了。但是一个观念呢，从外面要传进我们的脑袋里面呢，要1年、3年、10年，甚至更久。可见正确的观念要入我们的心或者说要改变观念是多么不容易而要改变习气，那更是难上加难所以佛陀才会说众生习气刚强难调伏也说修行不是行难修，而是习气难除举例来说，大家一听就懂了。上台很会流眼泪，下台很会说是非。
上台说话很感性，下台做事很率性。上台说话令人感动落泪，下台做事令人身心疲惫。说起话来令人感动，做起事来令人头痛。说起话来嘛吓死人，做起事来嘛笑死人。说起话来嘛惊天动地啊，做起事来嘛垂头丧气啊。说起话来天下无敌啊，做起事来有气无力啊。还有很爱做慈济，也很爱发脾气。以上所讲的每一句呢，都是真有其人啊。而这个人也可能是我们自己啊，对，因为别人也是我们的镜子嘛。句子虽然有点负面啊，但却是我们正面的教育啊，可以提醒我们、警惕我们。在这个 IBM 这个电脑公司 IBM， 全世界的管理人员的桌子上都放着一个金属板上面写着 Think THINK 这个做法是他们的创始人华特森提出来的。因为他在主持销售会议的时候呢，很生气，没有人发言，都坐在那边不言不语的，他都不高兴，所以这个阿特森就在这个黑板上写了一个很大的字 THINK， 然后对着干部们说现在我们共同面对的问题是我们都做不到对每一个问题的充分的去思考跟检讨。别忘了，我们都是靠脑袋才能够赚到薪水的讲这句话，从此呢，这个 think 这个英文字呢，成为他们公司的座右铭了。简简单单一句英文字，就是想而已嘛，但是蕴藏的很深的道理对企业来讲要靠脑袋才能赚到薪水，但是对慈善团体或修行团体来讲，或者志工团体来讲呢，要靠脑袋才能有效的去去济世助人去济贫交富去闻声救苦要靠脑袋，而且呢还要处事圆融，广结善缘。对慈济志工来讲静坐常思己过，闲谈莫论人非。这个静坐呢，静静的想，常思，静静的想就是静思。懂得常常静思沉淀的人呢，就是比较会用心用脑的人常常用脑袋想事情的人呢，比较能够让脑袋的灵光，越用就越灵光。身体也是一样越用越灵活，越用越有力嘛。不用的话，久了放在那里也是软弱无力所以脑袋不空的人，口袋也不会空；口袋空空的人，脑袋也不一定空。关键就在那个脑袋，不是在那个口袋脑袋是重要过口袋。好，我们今天晚上的读书会就谈到这里那么我们祝福各位福慧双修，法喜充满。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